随民众的惊呼声，灰色天空出现漏斗状云柱，瞬间火光一闪。疑似变电箱走火，让景象更显得触目惊心。生存民众拍到巨大龙卷风，伴随山竹台风直扑中国大陆。附近群众马上回家，不要站在大树底下因为台风快要来了，请大家回去。 不要在外面逗留。中国大陆警方沿街广播，要求民众赶快回家避难。台风尚未登陆，外围环流已经开始肆虐。但仍有许多人躲避不及，只好紧抱树干或路灯，生怕不小心就被吹走。恐怖强风将树木吹得东倒西歪，豪雨如同巨浪直扑公寓。 铁卷门被15级阵风吹得摇摇欲坠，行人倒卧路边，站都站不起来，四处宛如灾难片现场。完了，这档酒席报废了，完了！砰的一声，酒席的圆桌断成2半。除了市区，临海的货柜屋更是被惊人强风连根拔起，硬生生被吹翻。 即使灾情不断，还是有民众不怕死，开车冒险观浪。当地警消也只能加强巡逻，希望能尽全力减少灾害发生。三立新闻徐绍珍报道。